然后旁边这位是政治室蓝丽章，是谢谢他来帮我们，就是打金杯的。好，然后刚刚就是因为我们以前都做一些比较抒情的歌，说的好像自己一样，但没有，就想说今天要热闹开场，因为是毕业公演，然后接下来我们要弹连续弹三首歌，就是今天的主题，就是我们想要今天带给大家的。就是有点一样，连续三首，所以中间就是不要就突然放炮之类的，谢谢喽。那话不多说，因为陈志浩只给我们15到20分钟，所以你们聊。
我们会往事梦想未来。
了第三首是明天要做到，然后我们选这三首歌是因为觉得它还蛮代表这四年的大学生活，就是寻找然后追求自己喜欢的方向，然后你想追求的东西，你想要的幸福。然后第二首就是除了跟第三首明天要做到分别代表友情跟爱情这样，所以我们要经济系办活动，然后是很久以前的事情，然后就现在是做最后一次的，然后刚刚上半场在旁边看大家很就是还是很卖力在演出，然后一定要哭了吗？就觉得很感动，对，然后就是虽然要毕业，大家各自走的路都不一样，可能有些人要进念书，有些人要出国，有些人要对，但是我们心还是在一起。对，然后就想跟大家说，就是大家要相信自己，对自己有信心，然后就不管未来有什么风雨，都不要怕，这样，因为我们是最强的。然后接下来这最后一首歌就是送给即将要毕业的人。